你好，我的名字是叶耀天，我是美国人，还是我是香港出生，我今年是20岁，我是大学3年级的学生，我说3个语文，我说中文、英文，和说西班牙语，我现在上南加大大学，我现在学政治学，我喜欢政治学，因为我是做一个政治工作，我喜欢南加大的校园生活，因为我跟朋友去好莱坞去玩儿。我喜欢洛杉矶的天气，因为我喜欢洛杉矶，因为洛杉矶的天气很好，不冷不热，很好了，很好的天气了。我很喜欢住在洛杉矶，因为我离沙滩很近，离公园很近，离名人很近。我喜欢住在洛杉矶，谢谢，再见。